为了要改善这护理师欠人个加薪水嘅情形，新光病院今宣布，对后个月开始轮3班的护理人员会加薪水1680块，新加入来这人员一个月要43680块，大概有700名护理师会调薪水，也那其他较大间的病院也同款有调薪水的计划啊。 护理师认真甲病人上新的病房甲用药记录来交接，为每一位病人的健康来监管。严过护理人员就愈来愈少，为着甲人流掉咧。过来成功病院宣布对这个期轮第3班的护理人员全面加薪1680块，新进的人员每个月调薪到43680块。 从疫情到现在，就是上班的时数也比较多，那休假天数也相对比较少的状况，就是大家都是比较辛苦的。经过这摆调薪，成功病院讲，大约8成护理师，大约700人薪水会增加。这摆宣布加薪，主要希望调整医护台务，改善就业环境，达到带头引领效果。也希望13班有执照，也过无做这个行业的护理人员，搁转来工作。 31万的有这个执照的护理人员，有13万人是目前没有在我们第一线执业的。我们透过今天这样一个加薪的措施，希望能够召唤这些兄弟姐妹们，能够回来我们医疗的第一现场。 改善医护人员薪水嘅问题，真侪间病院都有加薪的计划，像是中基病院每年7个到8个调薪，9个入铺头；阿东病院今年9个按病房的级别加薪，上悬1500块。另外，大安病院甲国泰病院明年也加薪。 虽然离我们加薪的幅度还有点距离啊，不过我想这是医院释出的善意哈，希望能够带领更多的医院能够这个见贤思齐嘛。整个医院职场环境改善，除了政府责无旁贷，那我觉得医院也是我们护理人员直接的雇主。职场环境改善，其实确实是没有局外人。 卫福部讲，将过来全部护理人员有伫工作的12月23是18万9636人，比一个增加3056人。不过护理师护士工会全联会认为，护理人员无够比照护员较严重，政府应该听出建议，提升护理的薪水，才可到彻底改善护理人员无够问题。记者综合报道。